西瓜籽的仁儿啊，它是化痰的，也是去水的。而慢性支气管炎，它之所以会一直发作，就是因为它的肺部里边有积水、有痰在里面，就是炎症引起的，所以它会一直想要咳，一直想要咳。因为里边有炎症呢，这个痰总是化不掉，它就一直生痰。所以为什么你看晚上发作的会严重一点呢？因为当你睡眠的时候呢，这个痰它就往上涌，往上涌的时候就会引起咳嗽，而且那种是咳喘的感觉，就是因为里头有痰液，你总是想要把它往外咳出来，它会在里边就刺激到我们的这个支气管就会发痒，所以这种时候呢，我们就要用这个西瓜籽仁来，它第一化痰，第二去水，第三呢，就是它其实也是补肾的。我们一定记住，所有这个跟咽喉有关的问题，只要是变成慢性的之后呢，一定跟肾有关系。所以我们一定呢，就是不光是要化痰，还要补肾，这个双管齐下呢，你才能调理到。